虞美人，春花秋月何时了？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楼昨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。雕栏玉砌应犹在，只是朱颜改。问君能有几多愁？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译文欣赏：春去秋来，一年又一年，不知什么时候才是头。回想往事，不堪回首。小楼昨晚又吹来东风，在这明月下，想起故国，只有悲愁。想起古国宫殿雕花的栏杆，玉砌的台阶应该还在，只是物是人非，一切已经不是原来的样子了。要说心中有多少愁，就像这东流的江水一般滔滔不绝。虞美人原为唐代教坊曲，后来用作词牌名。故国指的是南唐古都金陵，今天在江苏南京。这首虞美人春花秋月何时了，是五代十国时期南唐末代君主李煜937到978降宋被囚时的绝笔词作。他的词有千古词帝之说。这首词李煜通过对自然永恒与人生无常的矛盾对比，抒发了亡国后的悲哀。通过流走自如的艺术结构，形成沁人心脾的美感。请跟我们再读一遍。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楼昨夜又东风，故国不堪回首月明中。雕栏玉砌应犹在，只是朱颜改。问君能有几多愁？恰似一江春水向东流。